哎，咦，可以。嘿，我是小爱，今天准备玩一场2024年第一场鲤鱼炮。哇，好多人！王老师在那边，过去问一下。王老师，今天开杆建议几米3米。啊？3米，用肉夹馍还是虾拉虫？虾拉虫。虾拉虫带泡。虾3米，扎着钓。3米扎着钓，虾拉虫带泡。哦，好的，赶紧准备。今天开2包散炮啊，2包4斤，然后583的话是1包加1盖，那2包呢？等一下我们加2盖，开始整起来。哎呦，第2包，王老师的新品哦，583。哎呀，嘿嘿，满满一盖。2包2盖啊。水呢，舀个2勺。快速的搅拌。打，嘿嘿。差不多了啊，让它醒一下，准备其他东西。今天炮坑啊，你看这么大坨虾拉虫，呵呵，呀那边叫抽号了个，哎呀，洗手，先去抽个号再说。抽号，这么多人，呵呵，好多人呀，等着吧，叫我了，到我了是吧？到我啦！来，抽的大边的。哎，我要左手抽，我左手好一点，左手。不是大边的那个角嘛56号，56怎么样？可以吗？4边啊，4边不知道，可以。要坐你边上啊，姐夫。哈哈哈，这个就是我的位置了。你看，添了新装备啊。今天开杆啊，选择黑坑级3米的16.5H，线组3拉2，就等时间一到开掉啊。有点紧张啊。不要紧张。来，准备好了，快点，各位准备好，3、2、1，开始。哎呀，开始了，有点紧张哦。你坐我旁边我都不紧张，你紧张吗？紧张哪里也是别人。那个脚上人新手还不知道。哎，咦，可以，快，点红心，点赞。不是吧？没有，人多了好多嘞。好，来了，我哎，呀，行，再乱吧。我去！妈呀，我给你吊起来了，呀！你这让小爱帮你打闭口那个。我去！呀2斤鱼今天放起来可以啊。没有。不过你该烧跑的时候估计看到了。但以后这种炮坑啊，前期的话我真不能钓，被我钓坏了啊！钓了几条之后呢，没什么口了，浮漂一动不动了。现在拿出4.5米6H 的线组用到15拉08，看能不能求个几条了吧？走你！太难钓了，软竿细线也求不到一条鱼。你看，超晚都干了，我的左手边都收的差不多了，钓不下去了，收东西，走人。给你们看一下今天的鱼货，看到没有？没有满啊。我们这一块不咋地啊，你看这边就剩一个大边大哥在钓了。这种鲤鱼泡羹还是不太适合我，以后得少钓啊。走了，拜拜。